今天我将插播一期漫威话题，细致拆解电影《黑寡妇》的首支预告。有些小伙伴肯定觉得我现在才说有些晚了，这主要是因为之前持续在讲的恐怖片没有完结，中途插一期其他内容感觉有些欠妥。好了，闲话不多说，咱们马上开始正题吧。首先得感谢众多视频大佬率先把预告中的角色背景介绍得清清楚楚，这也让我省去了不少的麻烦。而故事发生的时间也基本确定在了内战到复联三娜塔莎逃亡的这段期间。至于预告中的发型也符合设定，基本就是把内战时候的头发梳成了麻花辫。而故事发生的地点也很明显，预告开始的第一幕就是匈牙利的布达佩斯。为此我还特意从谷歌地球上找到了这个场景。时间地点交代完，接下来咱们就逐帧拆解一下预告中的画面。首先是娜塔莎的回忆过往，这里涉及到很多以前的场景。紧接着下一幕就是她直接在布达佩斯下了火车，然后这个画面里以集装箱上的文字来看，罗斯将军应该是为了追捕娜塔莎也随之来到了匈牙利。接着画面来到一处老式住宅，随即登场的便是二代黑寡妇叶莲娜贝洛娃，也就是娜塔莎的同门师妹。漫画里的这个人打破了娜塔莎在红房子创下的所有记录。叶莲娜说，什么风把你吹回家了，这里的关键词是回家。所以你们感觉这栋老房子是什么地方呢？我推测这里应该是红房组织给历届黑寡妇安排的临时住所，娜塔莎加入神盾局之前可能就曾住在这个地方，而现在的房主则是叶莲娜。并且根据叶莲娜的这句话推测，她事先应该并不知道娜塔莎会来这里，而娜塔莎肯定知道房子换了新的主人，所以她选择来这里或许只是为了躲避罗斯将军的追捕。然后我们回头去看这两个画面，第一个是这里前面三辆越野车，一辆箱型车，后面则是一列军用车，而最前面的两辆应该就是这个镜头里罗斯将军身后的那两辆号称美国特工专属座驾的雪佛兰这个型号。然后我们再看这个画面，魔仿大师乘坐的正好是一辆军用战车，不难想象罗斯将军和魔仿大师应该是有着某种联系。我们试想一下，罗斯将军凭什么在国外追捕一名前复仇者成员？就凭他随身的那几名特战队员显然是天方夜谭，所以我推测魔仿大师可能就是罗斯将军找来的帮手。然后我们再看娜塔莎带着叶莲娜骑摩托车的这个镜头，看路人的反应应该不只是他们两个骑摩托车这么简单，大概率是在他们后面有人追击。我们再看这一幕，根据人影的头发长度来看，这个女性较大概率是铁娘子。再联系这个画面，我感觉她此时应该还在红房总部，可能是接到了什么任务，后来才到匈牙利与娜塔莎和叶莲娜会合的。然后我们再看这几段冰天雪地的镜头，娜塔莎被吊在直升机上，似乎是入侵了某处类似军事基地的地方，造成了爆炸雪崩后逃跑的画面。再联系前面的几个镜头，娜塔莎从天而降，帅气逼人，叶莲娜则在直升机里做火力支援。同时在这个冰天雪地的场景里，红色守卫也终于登场。因此我推测娜塔莎和叶莲娜入侵这处基地可能就是为了救出被困的红色守卫。至于铁娘子的这一幕，由于逆光导致看不清周围环境，我推测这个地方如果不是红房总部的话，那可能就是营救红色守卫时候的画面。也就是说他们几人入侵这处军事基地的时候，娜塔莎负责正面硬刚吸引注意，叶莲娜负责火力支援，而铁娘子则趁机入侵救出红色守卫。然后就是体态发胖的红色守卫勉强穿上了自己的制服。在餐桌上，根据几个人的表现来看，红色守卫很明显和叶莲娜有感情纠缠。另外依照房间内的陈设来看，这里并不是娜塔莎和叶莲娜初次相见的地方。再参考他们几个人的穿着，娜塔莎和叶莲娜都还穿着白色制服，相比之下就铁娘子穿的比较随意一些，所以我推测这里有可能是铁娘子的临时住所。然后就是红色守卫与魔仿大师正面硬刚的镜头，这里红色守卫已经穿上了制服，所以这段必定是发生在餐桌那一幕之后。但随之问题就又来了，如果魔仿大师是来捉娜塔莎的，那红色守卫为何会与他发生正面冲突？这个问题我们先搁置稍后再说。紧接着下一幕便是娜塔莎身穿黑色制服从高空跳下。在这个画面里，太多人关心娜塔莎穿的是什么制服，但你们有没有想过她是从什么地方往下跳的？首先这个地方有露天平台，而且高度已经超过了云层，坠落时还有大量的碎片，你们想到了什么？反正这一刻我想到了天空母舰，但我暂时想不到一个能动用天空母舰的合理理由，当然也有可能是另外一种我们目前还没见过的高空装置。具体我们就要看下支预告会不会透露信息了。下落的过程中，一些人朝着娜塔莎攻击，从穿着上看这应该是和魔仿大师一路的，但这些人中却没有魔仿大师的踪影。然后我们再看这个镜头，根据周围的碎片来看，这里应该就是娜塔莎刚才从高空跳下落地后的一幕，而她身后驶来的那一列车队正是前面提到的罗斯将军的车队，并且后面还跟着军用战车，所以赶到现场的可能不止罗斯将军，有可能魔仿大师也在其中。如果魔仿大师也在的话，再加上随行的特战队员协助，娜塔莎可能就不太好逃走了，毕竟她只是一个特工精英，也没什么超能力。所以我猜测影片末尾美队、猎鹰、红女巫有机会现身救走娜塔莎，
我看过好几个视频大佬的推测，推测复联三的时候，娜塔莎的银色短发可能与叶莲娜有关，这个我感觉到是有可能，而且可能性很大，因为娜塔莎在复联三里的银色短发形象正好与漫画里的叶莲娜一模一样，所以娜塔莎最后有可能是以叶莲娜之名躲避罗斯将军的追击，与美队猎鹰开始了他们的逃亡生涯。另外，复联三、复联四在面对星球种族大战的时候，影片中也没有提及到这些角色，因此我感觉影片黑寡妇的末尾，叶莲娜和红色守卫的结局应该不会太好，可能不是死就是退休。如果从整体角度看这支预告片的话，就会发现参与人数上就是一个逐步递增的过程，从娜塔莎的独自逃亡到与叶莲娜相遇，之后铁娘子又加入到了队伍之中，最后疑似救出红色守卫。然而剧情发展到这里，我却莫名感觉真正的剧情似乎才刚刚开始，因为铁娘子在漫画里是一个反派角色，而在预告中却没有反派的感觉，这让我联想到了蜘蛛侠二英雄远征中的神秘客，也就是说魔仿大师可能只是罗斯将军找来协助追捕娜塔莎的帮手，而最后真正要面对的敌人可能就是代表红房组织的铁娘子。虽然这第一支预告透露的信息不少，但以我的智力程度和想象力，暂时还很难将这些信息串联成一个完整的故事。如果一定要做个总结的话，那就是娜塔莎逃避罗斯的追捕，打算躲到自己做杀手时曾经的住所，然后在这儿就遇到了师妹叶莲娜，而罗斯深知逮捕娜塔莎的难度，便找到魔防大师协助。之后娜塔莎协助叶莲娜与铁娘子救出了被困的红色守卫，但铁娘子却背后捅刀，向魔防大师透露了娜塔莎的行踪，而红色守卫为报答娜塔莎的搭救之恩，则选择挺身而出与魔防大师正面硬刚。在得到红色守卫与叶莲娜的帮助之下，魔防大师也没办法捉住娜塔莎，但代表红房组织的铁娘子并没打算就此放过娜塔莎这个叛徒。然后影片后半段就是铁娘子与娜塔莎之间的博弈，影片末尾在经过一场激战之后，娜塔莎虽然打败了铁娘子，但最终还是没能逃过罗斯将军与魔防大师的追捕。而就在最后关键时刻，美队和猎鹰及时出现，并救走了被困的娜塔莎，随后他便更改了造型，并借用叶莲娜的身份躲避罗斯的追捕。以上便是我根据首支预告对剧情走向做出的大致猜测，当然看我视频的小伙伴们也别太当真，毕竟我预测的剧情一向都不怎么准，更何况这才放出第一支预告，等后续放出了新内容我再做修正补充。好了，本期内容就到这里，下期不出意外的话，我将继续细说恐怖片。喜欢漫威、喜欢恐怖片、喜欢看电影细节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试一下，说不定我的视频里就会有您喜欢的内容。另外，如果您不是特别讨厌我的话，还希望您能帮忙点个赞之类的，我迫切需要您各位的支持，感谢各位，我们下期再见。